曾经将你塑成一棵树，以为我是乘凉的过客，偶尔会欣赏枝上的花色，却不曾在意你颤抖的凋落。我可以是孤单的燕儿，南飞的姿势永远不寂寞。就算我拥有了整个天空，却回头难述你同向的乡愁。天与地，迎着云和风，互诉了多少个千年的哀乐。你和我，修得这尘缘，莫待临走才不堪岁月的蹉跎。天与地，迎着云和风，并存了多少个千年的交错。你和我，就这么一世，短暂的，不知明日会如何。不管将来谁第一个走，记得我们曾经美丽过。他日老来树下论枯荣，狂笑声中痛饮旧日酒。今天我们还是他日桌上客。